to hunt for leather. When you get a chance, take a look at my table. Some villagers need help. 哇，这边有村民需要帮忙哦。水老鼠，土匪夺取了一处重要的泉水，敲诈需要新鲜水的农夫。The freshwater spring in the Amani cave. 一名特勒蒙的人与其他人因为抗议被囚禁。好，我就 not like him to give up. 一口气去把他们处理处理。呼叫赛奴以寻找新的制作资源。哦哦，飞了飞了，好像有一点远。这是我们第一次打猎。赛奴之前受过伤，刚复出。我们给他多一点时间飞，趁这时候来讲点跟狩猎有关的东西吧。在巴雅克这个年代的埃及是农耕社会，打猎猎到的猎物就算是他们的家菜。有好吃的，当然打猎活动就很受到埃及人的欢迎。许多壁画、莎草纸都有他们打猎的图画。打猎也算是王族的必修课。不过也不是每一个都很无敌，是说这个老鹰可以飞好远哦。我们快到了。如果你有解奖杯的习惯，大概就会知道在起源中有个奖杯叫做快逃命吧。这个奖杯条件是要逃离与河马的战斗三次。好，我们到了。现在是要俯冲攻击他吗？好像没有办法。嗯，好像是没有办法教赛奴飞下去捉他的样子。要怎么过？要怎么收集这个资源？下不去啊，这已经是最低了。还是说我叫那个我自己过来，我本人可能要过来，老鹰只能帮我看到这里有东西这样。好吧，我还以为我的老鹰会把我猎回来，我想太美好了是吧？我想说我的老鹰来猎就好了。好，我们继续说。这个奖杯是有典故的，在西元前3100年，赫赫有名的美尼斯创建了埃及的第一王朝，是古埃及历史的创建者。然而根据埃及历史学家曼涅托所说，美尼斯在位62年，最后死在荷马手上，所以才会有这个荷马战斗中逃走的奖杯。荷马到底有多强呢？荷马平均重达1.5吨，比我平常常在开的那个 GT3 赛车还要重，最重甚至可以达到4.5吨，是陆地上第三大动物，输给大象跟犀牛，比熊还要大只啊！刚刚是好像有人呼唤我，是不是？这个是阿蒙神殿，新的地点。只知道有宝藏，没有详细说明啊。红色区域耶，让老鹰探险一下。糟糕糟糕，不好，一箭射不死啊。这个人好强。来了几个人？
All right, I'm awake. 一个要路过去拿皮甲的人而已。Really? This amuses you. 我找到了吗？我被找到了。傻傻的躲着。好凶残的地方，现在才几个人而已。他这次的读取画面，我觉得还蛮漂亮的。好，重新开始狩猎，我们再去说河马。这个河马呢，他脾气很暴躁，皮厚达15公分，四根长长的獠牙，咬合力呢可达2500磅，跑步速度可达40公里。速度、攻击、防御，通通都有配点的河马。要打赢感觉就不是那么的简单了。除了被河马杀掉的美尼斯之外，另一个在打猎方面很有名的国王叫做图特摩斯三世，是古埃及第18王朝有名崇尚武力的法老。西元前1458年起，图特摩斯三世开始了不断的战争，恢复对叙利亚跟巴勒斯坦的统治，打败了米坦尼王国，占领了幼发拉底河的西岸，还把埃及南部边界扩张到尼罗河第四瀑布。在攻打米坦尼王国的回程，曾经在叙利亚的北部以狩猎大象为乐，总共捕获高达120头的大象，夸张的家伙！啊，来电！哎！别跑啊！别跑啊！哎呀！跑这么快！Thanks to Naeth, goddess of hunting. 哎，我打过了需要的皮。笨笨，制作。噔噔噔。This will work perfectly. 但是我成功了，制作了一个胸甲。麦克赛努前往这个区域进行侦查，执行任务。农夫被囚禁在……他没有给我指示哦。黄线指出目标，当黄线变圆圈的时候，他就会帮我找到目标。
还要自己找就对了。好，这是我的家。这里看到了，你确认位置？我来啦！有没有敌人呢？哎呀，不管了啦，直接释放啦！Do not let them see you. Go go go! Quickly, go. Where is Terramoon? Yeah, Moon. He has died from his wounds. 哎呀，死了一个。To bury him properly.回农场。Hey now. 你等等哦。哇！太慢蹲下。Death for you. 觉得我被四周的箭矢包围。炎体，那个好像是哦。
多啦。走走走！啊，自己可以会自己会跑，算是蛮省事的一件事情。我就观光就好了，看风景，欣赏埃及。What have they done to Tiedemann's farm? 把农场被烧掉。I bring sad news. Where is Issa? She lies here, with her son and daughter.The entire family. Sadly, I see Tiedemann also paid the price for his recklessness. I warned him that his rebelliousness would bring torment and suffering. But what happened? They saw the soldiers coming and hid in the cellar. But the soldiers burnt the house to the ground to teach everyone a lesson. Ah, I am sorry. Put the body down there. They will journey to the Duat together.我人怕以为她是女生，穿了衣服。It is not your rebelliousness that got you killed, Zeni. It is Ptolemy's sick regime. He is a bad pharaoh. 糟糕的法老。安息吧，特勒蒙。He will find more than he had here. 我在三级的烂晒。那我们这集就到这，好像很多巡逻跑过去。喜欢的话，别忘了帮忙按个喜欢，分享出去，订阅并打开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新的影片跟直播哦。谢谢大家的收看，拜拜。